请导演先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我们刚刚有看到，就是这个题材也很有趣，就是月台上发生，它有戏如人生，人生如戏。当初怎么会想要从竹田车站来发想？其实我跟伟珍一样，就是屏东对我们来讲比较陌生，因为本身不是客家人。那当然也是因为客台的这次的这个案子，所以我们下去都有填调。那做填调的时候，其实当地有一些大哥，他们会给我们一些，我们会问说有什么有趣的地方啊，然后有趣的事情。那他就其中有一位大哥，他就印象很深刻，他跟我讲到竹田车站。那竹田车站它是一个日据时代就留下来的一个旧建筑。那知道说当时竹田是稻米集散地，对，那车站就是扮演一个运输的角色。可是后来因为可能米的那个产量并没有这么多，所以台铁一直考虑要把它废除。那要废除的时候，刚好有一个电视剧组就是台视，那个时候好像是台视，在那边拍摄一个邓雨贤的故事。那车站是一个很重要的场景，那变成说剧组的人他就觉得，这个地方拆掉实在是太可惜了，那他就变成联合当地的乡亲，好像有发起一些联署。那做填调的时候，那位大哥就说，他那个时候好像要念高中还是在补习，我忘记了。他每天就是要到竹田去坐车，他每天都去签一次名，这样。对，就是希望把这个车站留下来。那我听到这样子的一个故事，当然会心里面会很受感动，因为自己本身是一个拍片的人，那我们常常都会。有些地方会觉得拍片会把环境破坏掉，或者把场景这些都弄得乱七八糟。那听到的都是这种比较负面的感受，可是很难得听到说，有一个地方竟然因为有人拍摄，然后因为剧组人员有一些对地方的那个想法，所以有发起这样的事情，然后把车站留下来。所以我就想说，那我自己本身对六堆对竹田来说，我也是一个过客。那我这个过客的身份，我是一个拍片的人。那我就用这样的角度去发想一个剧组来这个车站去拍摄一天的戏，然后在车站感受到当地的不管是景观也好，或是一些人情味这样子。谢谢导演。那这次呢，客家电视的南风六堆，除了我们有甄选很多很棒，刚刚有看到的素人演员，然后有出身六堆的演员，还有呢拿破大牌的演员也有来共襄盛举。那张氏大哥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这次在竹田演戏，然后你是演一个导演，对不对？你这次这样子的角色，然后在竹田演戏，你有什么样子的感想？我本来回台湾是想要当导演的，所以那个李安是真的，是不是？没想到就先演导演，那就很不幸中了这个张南人的圈套。非常感恩就是有这个机会找一个台湾长大、眷村出来的一个小孩，跟客家人完全无关来演客家电视台的戏，很感恩。在这边想问任姐，你为什么演那么多堆？就是因为你是客家人？应该不是吧？那为什么呢？将近放了3堆你都有？没有，我其实只有其中2堆而已。而且刚刚那一堆就是算是人父嘛，就是比较算是客串这样子。客串？你在我这戏里头整个是男主角。跟各位理事长还有委员、客家电视台台长报告，我也是受了客家人的恩惠。我因为娶了一个客家太太，她特别的勤俭、刻苦、耐劳，跟我到大陆打拼10几年。那时候我只带了2000块钱人民币去大陆，现在我回家了，就因为有我太太跟着我，她吃苦耐劳，帮助我，让我能够在外面立足，然后又可以顺利的回家，都是客家人的帮助，在这边感谢她，所以我应该不只有1堆。接下来呢还有其他堆，我都可以加入。希望各位委员跟理事长还有台长能给我这样的机会，因为
我参加了客家电视台的这个演出之后，我发现了很多宝贝，任杰这么优秀的演员啊，我希望我将来能够真正当导演的时候，我也可以请他来参与我们的电影演出。还有刚刚看到林生祥，你的吉他演奏真的是太棒了，我希望我以后有荣幸也能够邀请你来做我的电影音乐。在这边非常的感恩，张恒儒导演、汉草，还有电视台的支持，让我来参加这个戏。因为当初我听到是武雄在演这个戏的女主角，我非常高兴，因为在我回台湾准备从事电影拍摄的时候，法鼓山新剧团让我成立了一个表演班，所以他也来参加过我的训练，所以我就答应来演出，跟我的学生一起参与电视演出。但没想到到了现场之后，将近有1/6的演员是我的学生，我就演不出来了。后来还重新要调整心态，这都是导演的功劳。我们演员其实没有什么，最重要是让我们常常有训练的机会，锻炼的场所。我们现在看到拍了这么多的好片子，难道就在客家电视台这样播一播，不停的播一播就没了吗？各位，我从影30几年，我们最大的辛苦其实就是没有通路跟舞台。客家电视台，你们有这么多的文化中心，可不可以请你们辟一个视听室，像电影院一样的视听室，拍出这么好多的片子，除了电视台可以播出之外，他们也可以到文化中心去放映，然后我们演员跟导演都愿意去跟这些所有来文化中心看电影的人做交流，然后一不小心，他会除了是电影院跟电视之外，另外一个播出的平台，而且一不小心，它也会变成是另外一个公司的摇篮，摇出更多的新导演以及新演员。我们的台湾不缺乏创作人，只是少舞台，少让大家看到的机会。请你们善用资源，让我们的好演员跟导演能够站出来，让大家看到。这就是我的今天想要讲的建言跟想要讲的话，可能没用，但我很高兴，很感恩铺这个舞台，让我多说2句话，谢谢。很多想要做的，对不对？就很多很想要讲，很多像今天觉得你跟该喊话的都喊话了。那接下来怡珍呢，武雄要不要跟大家聊一下，就是你这次的角色，还有你在拍戏时候有没有什么有趣的地方？因为其实我是这样，大家下去拍2-3天之后我才进剧组的。但我记得我那时候来的时候跟戏里的状态是一样的，就是我是坐那个到竹田的火车，直接到那一站，然后下车出来，然后就行驶，然后大家都在拍，是摆好。可是那时候我是刚到的状态，那时候我开始往竹田之后，我就开始在看那边的感觉，然后我就觉得有一种很宁静的感觉，我不知道该怎么讲，因为在戏里面我也是到台北很长一段时间，后来回家，然后我到那边之后呢，开始就是演戏的那段时间，我每天都觉得自己有一种很养生的感觉，但是我就在感受，我就是有一个可以开始重新的看待自己的一些生命、一些状态，就是真的慢下来。因为我在里面的角色也是发生了一些状况、感情，然后回归到自己的生命去解释。那刚刚看到那个月台，就是四哥站在那边看过去是空的嘛。其实我每天都在做一样的事，没有人的时候我就站在那边看，就
觉得哇，因为我到了这个地方，然后我也知道说我们也在跟时间赛跑，其实戏里戏外有一个很巧妙的一个连接，让我一直都有一种分不开的感觉。然后我后来感受到一件事，就是原来离家真的就是为了要回家。就是不管是找自己心里的家，还是回到一个真实有一个空间的一个地方。那其实我很舍不得竹田车站，因为我知道它可能之后还是会拆掉。对，所以当我又要离开，就是好像结束了一个旅程的时候，又要走的时候，我内心很多的感动跟感受。那我也觉得说，像刚刚来到这里，也会突然有一种哇，回到那时候的那个氛围。对，那我也很感谢，就是志哥啊，就每天都在上他的课，除了是一起表演之外，他就是会分享很多，然后教导很多的东西。那我觉得，有一句话我听进去到现在还是在体会的一件事，就是戏真的就是人，人就是生命，那就是活在当下去体验很多的不同的东西。谢谢，连结有广告。导演还没有想要发表。就刚提到，我一直都没有讲，就是那个时候还有一个很大的动力是为什么一定要拍这片，就是因为竹园车站之后，它上面高架，我们在拍的时候高架就真的在盖了，那之后下面那个铁路就不会有车子行驶。那这个剧中我们也一直有在提到，就是我觉得也会感觉很有那个荣幸啊，我在它要拆之前，火车要停止在月台上开之前，我把它记录下来。好，还有一点小建议啊，委员理事长啊，这么好的这个影片啊，它其实可以转成film 就胶片，它可以参加影展啊，它可以参加加有其他的资源，可以让别人看到客家文化啊，它可以这样做，就有点像复后7日啊。我希望就是你们能够把这个舞台用起来，让台湾新生代导演靠过来，然后客家电视台可以做一个新的摇篮，好不好？谢谢你们。其实我在竹田车站里面呢，算是客串一小部分了，但是唯一让我觉得很开心的就是，这是我第2次有机会在戏里面当爸爸。自从大爱的那个故事之后，这是我第2次在戏里面当人父这样子，所以感觉还蛮轻松，而且先体会、先预习一下这样。也是一个新的经验的预习这样子。好，非常谢谢4位，请回座休息。谢谢竹田车站的张真如导演，还有张氏大哥，还有范丽珍美雄。左堆美浓月光森林的刘依安导演为我们放上亚克力